我很会煮水，因此被特招进了西方烹饪学校。先接点自来水把水洗干净，拿出筷子打散备用，接着下锅焯水，舀出多余水分。小火焖了十分钟，中途记得拿铲子给煮翻个面。小海好厉害啊，不愧是煮霸。最后再加入纯净水调味。你压到我的纯净水了，给你3秒钟向我的纯净水道歉。天哪，好霸对煮霸，这也太精彩了。这就是我的纯净水向你的纯净水道歉的方式。最后再加入纯净水，再大火收汁就好了。本以为炒霸会从此跟我势不两立，没想到我的陈年牙结石竟然摔出来了，他竟然疯狂爱上了我。这么短怎么切啊？还好我有刀巧板锋利的下颌线。吃不完没关系，晒干了下次想吃再泡就好了。你好聪明啊。哎呀，爱上我了。喂，要不要做我亲爱的？亲爱的。亲爱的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炒霸陆帆，这是我男朋友牙结石。你什么时候有的？谁帮我切的牙结石？我都是他拿牙结石当刀疤。竟给别人做了嫁衣，喂，这任谁看都是他，以为你叫他名字吧？第一，我不叫喂；第二，这牙结石应该是我的。主水女神一定是我的。为了得到我，两个人大战，一触即发。哎呀，你们不要再吵了吧！我让你知道什么是真正的爹，我比你更爹。不要再吵了，不要再吵了。敢让两个炒房为了你哭着，我一定要让你在旧西方待不下去。